好，拍摄，我们换个方式说，等一下呢，请你载入，问你要不要存，你就说否就好了，不用存。我们找一个比较实际的，你们桌面上是不是有一个零零练习？有，在你们的桌面上，你等一下掉，先去把这个小 baby 的头先怎么样弄进来，他身上是不是有伤痕？我们帮他修补一下，可以吗？等一下第一步去哪里？载入啊，他问你要不要存，你就说否，不用存。这里有没有看到一个练习？有看到吗？在他身上掉掉，有没有看到这小 baby？ 点他，然后再按什么 ？OK， 先把这个小朋友先载进来，我们用他的脸来练习一下。